暑期山东半岛的海边该怎么玩？山东半岛呢有很多城市，其中比较知名的呢就是青岛和威海，但是有很多不知名的小城，其实也挺好的。今天就给大家推荐这些城市适合哪样的人群。这一次去海边，其实最惊艳我的城市就是烟台。我呢特别推荐大家去烟台看一看，我觉得真的要比威海人少风景美，而且消费和物价真的是要低了不少，人均一天300-400块钱，绝对能吃好玩好。烟台玩呢，住就住在知府区，因为知府区呢吃喝玩乐基本上都集中在这个区域附近。但是这边的住宿价格稍贵那么一点点，而且人比较多。说好听一点呢，就是特别有那种老城的烟火气。像今年的民宿价格特别减，所以说住宿价格也不算贵，基本上就是100-200块钱一天就能住到比较不错的酒店。这座城市呢就特别适合逛吃打卡，但是又不想人多凑热闹的朋友就选择来这儿。如果您是中老年人，或者是带着老婆孩子想要找一个安静的地方度假，那你就选择去荣城，绝对是度假的好地方。人少安静，气候舒服，能过那种不被人打扰的度假生活。我在荣城的民宿呢，基本上都是在樱花湖附近，因为我觉得这块的商业包括配套比较齐全，而且环境也比较好。如果大家想去荣城，没有选好地方，也可以来找我。青岛和威海，他们两个的定位和属性都是相似的，都是特别适合年轻人打卡拍照。但是唯一的缺点就是人多，而且住宿呢也是这些城市当中最贵的2个。你要想在这儿住一个比较不错的酒店，基本上都得200-300块钱左右。我6月底去的威海，住宿还将近200块钱一天呢，你们就可想而知现在会是什么样的一个价格。但是这2座城市呢，知名大型的景区，这2座城市特别多，就很适合那种小年轻来的这儿多拍拍美美的照片啊什么的。最后就是龙口、乳山、海洋这3座城市，境地是相同的，几乎没有景区，也没有打卡拍照的地方，不适合年轻人，只适合中老年人在这单纯的养老避暑。如果你待的时间比较长，也会枯燥和乏味。但是唯独就一点好，住宿价格低，生活物价便宜，花销比较低。大家呢就可以斟酌，看看自己的个人情况，选择哪个地方更适合自己。